小米汽车是真有问题吗？不，他们只想让小米死。忘了以前的特斯拉了吗？铺天盖地的饱和式攻击，说特斯拉不能买，特斯拉刹不住车。现在你再看看，当初说这些话的人可不可笑？真刹不住吗？不，他们只想让特斯拉的销量上车。而如今呢，小米汽车又横空出世了。本来有个特斯拉已经压得友商喘不过气来了，结果现在小米的销量呢又爆炸了，这让友商们还火不火了？所以你会发现呢，现在没有人说特斯拉刹不住车了，因为他们知道了，说了也没有用，转而呢就开始饱和式攻击怼小米了。至于小米的车到底有没有问题，他们才不关心，他们想要的就是小米赶紧倒，销量呢赶紧崩，这样他们才能卖车，才能吃饭呀。